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现在是2023年的10月29号，我们接着听老普读书，我接着读呢，这个我的好朋友土家野夫所写的长篇小说《国阵》，然后今天要读的是第8章《水姑娘》，前面呢，我们这个读了几个人物，朱教化、秦端公。张石匠，这个周神仙是吧？还有呢，殷老大，还有这个木妖妖，读了叶老师。那么下边读的这个水姑娘呢，也是一个重要的人物，是一个我觉得真善美的象征，真善美的象征。但是呢，这个好人薄命，这就是70年以来的基本的状况。昨天晚上的这个我上头那个灯呢没有打开，所以大家看着呢可能有点黑，昨天晚上也应该是有一些疲惫了。之所以晚上也要抓紧时间读一篇呢，是因为这两天不断有关心我的朋友来问，我的这个油管没有更新，没有读书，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？他们认为呢，这些天呢可能会比较紧张。那么我想呢，我是一个过气的人物是吧？这个应该说呢，紧张也好，不紧张也罢，对我来讲呢，应该说是处变不惊的，也不会有太大问题。在此呢，也想请大家放心，我挺好的，我在北京挺好的。长篇小说《国阵》第8章《水姑娘》，水姑娘当然姓水。名曰岸阴，天下姓水的人不多，国阵只此一家。国阵女人多以花卉为名，桃花、梨瓶一大堆，唯独敢叫水岸阴的，显得如此雅气，如此迥异于周遭，想必有一些来历。同辈人只知道她的父亲原是中街水记货栈的小老板。只有老辈子晓得，她是她妈妈带着童年的她嫁过来时就有的孩子。这样随母改嫁而来的孩子，在国阵土话唤作报道儿，这是一种很羞辱人的蔑称。水老板原本官夫，两个儿子抗战时都随胡琏将军一起去守宜昌的石牌岭。结果双双殉国，他成了国民政府的烈属，也曾在国阵一时光荣而倍享尊崇。1950年初，宋希濂一部边打边撤途经国阵，不知何故，水家一夜之间竟然就多了一对母女。那时兵荒马乱，无人详考他们的来历。水老板老树逢春。不仅对那乱世流离而来的寡妇爱惜十分，对这随他而姓的孩子也视同己出。一家三口依凭着货栈小铺进进出出，一点油盐酱醋针头线脑，两分微利原本也足以苟且偷生。哪知新来的黄镇长口衔天下。开始对全镇人户划分阶级成分，本来烈属的水老板现在成了匪属，根据财产职业又被定为工商富农，乡下原先购买的几亩薄田自然是要被拿走，四类分子的帽子一戴，没有像潘地主那样被枪毙已是万幸，至于随时被游街陪斗，那就只算是家常便饭。水老板的货栈被并入了供销合作社，念在他会打算盘，收他进了合作社做库管。每月的工资虽然微薄，好在那新娶的乞婆，他一直对外坚称这对母女是他收养的乞丐，十分懂得打理生活。女儿水岸阴入学读书，一家人其乐融融，度过了改朝换代之初的乱世荒年。然而好景不长，
1952年的三反五反运动，水老板终于在劫难逃，因为仓库的账务略有不符，他被打成盗窃国家财物分子，百口莫辩，一时急火攻心，卧床不起，所以只有两年恩怨，那寡妇也哭得水淋淋的，如丧考妣。水岸因这抱来的孩子，总算为这继父抱灵送终了。我插一句，这个三反五反时候呢，应该说我家呢也有这个同样的遭遇，因为我的养父蒲少棠呢，他这个1915年出生，属兔，当时呢这个在农村呢，他应该算是这个我这个爷爷的独生子，他往后12年才有了我妈妈，这个就他这个妹妹，他们两个差12岁。那他原来呢就是一直跑小买卖，一直跑农副产品，后来呢应该说也曾经呢发了财，有些钱吧至少。那么他比较孝顺，他把钱呢给我的爷爷，我爷爷呢就只会买地。在1948年这个冀东解放前夕呢，我听说47年48年，他呢还买进了20多亩地。等到土改的时候，我们家呢被划成富农。那时候呢，老头子也知道富农是不好的，叫成分高，贫下中农才好。他呢在共产党在八路军里面帮过他们很多忙，就找人希望把成分划低一点，但是呢没有人肯说话。那后来1950年呢，他这个回到滦县，这个开了一个叫隆昌贸易货站，还是呢做这个农副产品的生意。那么到1952年前后53年，他呢就被抓到了昌黎，被打得够呛，这个也是三反五反或者其他各种各样的分子。那么我这养母那时候还没有我，去四处的找人，是吧，找人呢去搭救他，但是呢没有哪个共产党的领导干部受过他恩惠的人愿意伸把手，说句公道话，没有。直到五个月左右，他呢才被放回滦县。那么从此以后呢，他就再也不信共产党。后来呢，这个有这个所谓体制内的原来的老朋友说，你呢不要做生意了，你要想办法公私合营的时候去做工人。做工人的以后呢，工人阶级必须领导一切，是吧？工人、农民，这个没这个新社会啊。共产党这块，八路军这块，没有这种工商业者的这个小财主生存的空间。于是呢，他在1956年就加入了滦县供销社。这个滦县供销社呢，现在叫72队，也就早就倒闭了。他是用他自己的骡子车、马车，这个所谓胶皮车，就是那个轱辘轮胎，那个是胶皮的，不是木头轮子的。用这些固定资产入股组成的叫运输合作社，叫运输合作社。到1960年，他这个得了肝炎，然后1966年，因为是富农成分，就因为我爷爷买了那么多的地嘛，是吧？他本来可以说填是自己的成分，本人成分是商人，但是大家都关心到他的父亲是什么呢？是富农，于是。1966年6月27号，把我的养父下放呢，就等于失业了，给了这个150块钱，是吧？别人应该给660多块，630，然后只给他150块。后来我们就在滦县城里一直住到1975年，他戴着帽子扫地游街被批斗，在我小的时候，我都是看见。老先生，老头子这样的。我现在接着读这个，对不起啊，打断了一下。水老板的货站被并入了供销合作社，念在他会打算盘，收他进了合作社做库管。每月的工资虽然菲薄，好在那新娶的乞婆，他一直对外坚称这对母女是他收养的乞丐，十分懂得打理生活。女儿水岸因入学读书，一家人其乐融融，度过了改朝换代之初的乱世荒年。然而好景不长，
1952年的三反五反运动，水老板终于在劫难逃，因为仓库的账务略有不符，他被打成盗窃国家财物分子，百口莫辩，一时急火攻心，卧床不起，所以只有2年恩怨，那寡妇也哭得水淋淋的，如丧考妣。水岸因这抱来的孩子，总算为这继父抱铃送终了。水姑娘小学毕业，妈妈再也无力供她读书。那时，她妈妈竟然无师自通地学会了裁缝，凑钱托人从省城买来了国镇第一台脚踏缝纫机。水老板留下的房屋正好临街，打开窗户就算铺面。水姑娘帮着她妈妈盘扣子，这台新式缝纫机以及她们母女埋头做活的身影，一时成为国镇的风景，引来许多妇女小孩的围观。后来，供销社扩展招工，水岸因15、6岁识文断字，又算是职工遗属，就这样招进了供销社下属的食品厂，当上了做酱油腌菜的工人。本镇当年最善名的腌菜唤作大头菜，大头菜长得像圆头葡萄，但比葡萄粗糙结实，也没那么多水分。这种菜出土后洗净晾干，连枝带叶、连枝带块根一起往一个大坑里填进去，铺满一层就撒一层盐，然后需要有人跳进去踩死，踩出水分，然后再铺第二层，再撒盐，再踩死，满坑满谷之后，再拿塑料布密封。石头压实，过几个月开封捞出，就变成酸甜有味的腌菜了。厂里的人最初都是赤脚在坑里踩，每个人都有一双磨砺腌泡的粗糙变形的脚。水姑娘初来乍到，领导说是要锻炼她，便安排她来做这份苦力。其他人也想看见她的美丽赤脚，都来围在坑边准备看笑话。他一声不响地到了坑边，从随身的包袱里拿出一双新的胶皮套靴，当着大家洗干净，套在脚上，二话不说就跳了进去。铺菜、撒盐、采石，简单的劳动，在他这里忽然就有了舞蹈的韵律。他的红唇扇动着，如鱼在水，像是在哼着自己的歌谣，但是旁观人却听不见声音。它像灵快并蹦跶着的一只松鼠，又像糖纸上的大白兔，在那青白的菜叶之间律动。其卷曲的裤腿间，时而露出一线纯白的肌肤，都会令旁观者心惊肉跳。做完一坑腌菜，他自顾自去河边洗手洗脚，洗去一天的汗霜，再将洗干净的套靴藏好，换上自己的花布鞋，一步一平停的沿着阶檐下的青石板回家。那时他已经出落得十分亮眼了，清瘦的身材却凹凸有致，眼窝深陷，似有几层眼睑，睫毛也比一般人密长。本地人没有这样的长相，总觉得他身上有种非我同类的美。虽然同处一阶，大人小孩原都熟识，但他轻易不与人言笑。路遇老人，他会侧身驻足让路，人多的地方他则尽量不去。遇着夸他长得江湖的前辈，他像是被羞辱了一般，要踩着碎步尽快小跑着远去。因为母亲做裁缝，她的衣服总要比镇上的姑娘显得合体，也多一些样式。同样的侧襟儿，她的盘扣则要梅花状，显料还要多出两排。就一点细节的区分，她便显出了一些施施然的别致。单位配发的肥大工装，经他三针两线一改，就有了时装的味道。上班时，他都会带一截
他就会戴一双白色的袖套，别人的袖套都是污迹斑斑，唯独他的每天必要换洗。食品厂的职工上街都自会带着一股腌菜味儿，只有他香远益清，皮肤下天然散发出一缕牛奶气，他的声音也有一些奶腔，从不大声大气。有泼皮少年故意想要招惹他时，他最生气的一句话，也就是说“你好烦哦”，这个“烦”字是咬着下唇发出来的，代表愤怒，却怎么也愤不起来。这对母女在街上非常卑微低调地活着，恨不得隐身藏于草下，不被人发现才觉安全。然而，因为生计，却不得不打开当街的铺面，任人窥见其堂客的简陋和洁净。缝纫机、剪裁案板、皮尺、画粉、柄棒不一样的剪刀，这些略带新奇的物件，都在小镇引起一阵议论。黄昏时，他会帮母亲一扇一扇装上门板。那长长的辫子在窈窕的身枝上跳动，牵起了半街人的悬望。他们家关门插锁了，似乎小镇才算是进入了夜晚。那时的夜晚很长，鸡鸣狗盗也很少，谁家半夜门响，恨不得全镇都能听见。而他家就那样死寂在夜里，没有人能猜出两个女人究竟是怎样在长夜催更、煮茶或者夜话。似乎每一个小镇都有这样一个类似的女孩，她们像天外来客，像双秋时节的一朵孤芳，在一片黯然俗烂的小世界里傲慢地独红着。她们生得有些突兀，长得有些奇异。与他们的周遭世界，甚至同胞手足都格格不入。这样的孩子特别像是转世而来，自带前生的胎记。他们举手投足、一颦一笑，都无师自通的暗含韵味，别有姿态。水姑娘便是这样的一个怪胎，明明从事着最低贱的劳作，她却用着十分艺术的态度。即便各种觊觎或嫉妒的人想要捉弄，甚至迫害他一点点，最终都被他那种逢苦不忧、与人为善的天生美感所折服，以至于不忍再伤于他。也因此，他的美好成为了他的刺猬软脚，让人不远不近的围观。供销社领导于是将他调到了零售的门店。虽曰女大当嫁，然而镇上的媒婆却从无一人敢来她家提亲，仿佛她是天皇贵胄当朝公主，满街男儿竟无一人堪与其位。其母看她没心没肺似的长大，心底暗自提心吊胆，她却看似毫无春愁一般的野生野长着。到了夜里，一盏青灯下，母亲一边缝着扣子，看着安静读书的他，忽然就有了一些泪意。水姑娘从不问生父是谁，母亲几次试探着想要打开这个话题，她就拿话躲了回去。她不忍看着妈妈眼角噙着的泪滴，非要躺下来不可。或者说，她已然洞悉这个一知半解的世界。他用不着再听人复述其中的悲伤。那时，供销社没有包装袋，收购门市收来的旧书都拿来给他们做包装纸。他每天独守门店时，都在读那些民国期间的书刊。他其实已经读懂了那个巨变的时代，他只是一言不发，在妈妈面前永远扮演着幼稚。母亲做衣服，难免要丈量世上那些男人，尺有所长，丈有所短，待人接物一览无余。关上门板时，
母女难免一拨一饭时会要点评小学的郑老师如何，镇上的陈木匠如何。水姑娘听来只是一笑，仿佛别家事体与她毫无干系。这样的家里是国镇从无吵闹高声的唯一，母女之间保存着是一种古代的静息，仿佛明君贤臣都是此一世的圆会，该说的说，不该说的始终存着礼数。那时从未出过国镇的水岸音，已经从废弃的书报上熟知曾经的上海、北平、武汉，他的心里已经开始储蓄远方。插一句啊，野夫的文字没人能比。他似乎先知先觉地发现，他不属这里，一定会有一个人带他去父亲的远方。父亲是谁？那个人是谁？他不知道，他也不想知道。远方在哪里？远方有多远？他更无一念。但是他年纪轻轻，已经开始相信宿命，认定命中的人迟早皆会出现。叶老师出现在国镇时，他其实只看了三眼。最先是风闻，有一个国镇的后代，右派，来到了二中。当那个人出现时，他一眼辨出了他的风尘满袖。他不知道何为左右，何以右就是反动。他只是在他尴尬局促的脸上看出了良善，以及那种好江湖的俊秀。那时他还是少女，一个失学的少女，读懂了一个失意男人的不卑不亢而已。很偶然，至少是他感觉的很多年之后，那个男人来到了他的门店前，低声说买糖一斤，掏出糖票和钱。他那一刻认出了他，他却对他一无所知。那时糖要票，有票也没人买，只有二中的老师会买。他称糖的手在颤抖，或许他预感在这个时代还能吃糖的男人可能会有一颗甜蜜的心。从那天开始，他隐隐期待着重逢。他想，他总要来买糖啊，买盐啊，买肥皂啊，尤其是买牙膏。国镇没有人买牙膏，他自信，他是一定会要买的，因为他也是一直刷牙的。终于，简直像隔了一个世纪，他来了，买了牙膏、糖，好像还有什么酒与香皂。他撕下几页纸，精心包装那碎银般的糖，如裹一个襁褓，颤巍巍地递给他，仿佛托孤一般的庄严。那男人没有注意他的折叠方式，没有发现那千千结实的包裹竟然盯着那包装纸发呆似的阅读起来。他终于等到他抬眼看他时，他恍惚看见了他那最初一眼的惊艳一愣，以及转瞬之间俯首低眉的掩饰，他隐约第一次感到自己身体的潮汐正在漫过青春的河堤。一个声音传过来，妹妹，能把你整本书卖给我吗？那个时候，乡民都说同志，他忽然说妹妹，他对他似乎存积已久的万千怨尤顿时都被这一声称呼化解了。他从柜台下拿出那本书递给他，不要钱。他没有敢读这本书，因为偶尔翻开看见的都是让他心慌意乱的淫词艳句。那个男人叶老师躬身致谢，然后自顾自地捧着书远行时，他一直在偷偷瞻望，他心中有一丝暖以及一些潮意。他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些读书人总能让他畅往。水姑娘这一篇读完了，用了25分钟，谢谢大家。我特别惊叹于野夫的描写，野夫写一个人物特别特别的与众不同。
他这本书呢，是从一个一个的人物写了几十个人物写起的。谢谢啊，谢谢。我这个鼻子不太好，今天嗓子也不好，一会儿我要去醒一下。接着读另一个红卫兵式的造反派，也是一个女孩子，她叫林卫红。谢谢。